注意看，眼前是一只被困40多天粘鼠板的小猫咪，它仿佛对我们诉说着快点救救我。事情发生在几天前，美容院的老板举报说，在天花板经常传来诡异的叫声。小姐姐说，之前为了捉老鼠，曾经放过粘鼠陷阱，她认为可能是猫被粘住了，于是让员工把天花板处的灯拿开了。就在这时，一只猫映入眼帘，旁边的美女顿时惊讶不已。当把摄像机放进去时，感觉到危险的猫发出嘶嘶的叫声，然而从猫的对面又传来了喊叫声，难不成有2只猫？救助人员随即又放入了内窥摄像机，但是仍然没有任何发现，无奈只能找到消防救援来帮忙。由于天花板太脆弱不够坚固，只能派出2位体重较轻的帅哥和小姐姐进入这个缠满线路管道的迷宫。最终2人通过叫声，在一处角落找到了落难的小猫，它痛苦地哀嚎着。当看到救援人员出现时，满身胶水的小猫叫声更加强烈，似乎说着快点救救我。于是救援小哥小心翼翼地把胶水板轻轻地取走，但是胶水长时间的融化已经把小猫粘在了地板上，这对救援又增加了困难。如果不正确的救助，可能会把小猫的皮撕裂。所以在这里提醒大家，如果不幸被胶水沾到，可以用食用油慢慢稀释胶水，然后慢慢洗掉胶水。接着救援组拿来了对皮肤没有伤害的油，倒在了木板跟小猫身上，然后慢慢的把它拿起来。由于胶水的附着时间太久，小猫的2只脚也被粘住了。好在小姐姐的耐心救助，终于把它救出来了。但是由于上面的空间太狭窄，行动不便，也没能找到猫妈妈。当看到满头大汗小姐姐跟救援小哥时，正在观看视频有爱心的你，为他们点个赞吧。小猫被救出后，接着被送到了宠物医院，然后小姐姐赶紧给小猫喂食了热牛奶。由于太多的胶水跟木屑已经粘在猫咪身上太久，只能用食用油耐心的清理。最终在大家的努力下成功清理干净。为了防止它低血糖，小姐姐还为猫咪注射了营养剂。本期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在这里再次感谢救助人员，即使营救他们很困难，也没有放弃小猫，并且让它变得如此干净整洁。喜欢动物救援的朋友，点个关注支持一下吧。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